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报道说，一名入侵者9月20号进入了加州中部的一个农场，使用高尔夫球杆或者是其他的工具，恶意杀死了920只的鸡。这个加州当地警方称啊，该案件呢是随机的、不合情理的虐待动物的行为。农场方面为了捉拿这名罪犯，现在已经提供了$5000的赏金了。